今天是2020年6月4号，现在是美国洛杉矶时间的17:27。哎，刚才我感觉我左边的那个牙龈又有点肿了，要解决这个问题。哎，我看到敲门狂谈上。天安门广场上那个升旗手啊，升旗手的队伍啊，在走啊，哎，走的时候这个胳膊当绷得紧紧的，他今天有点发抖啊，你啊，感觉有点发抖啊，这个在抖啊，我突然发现布料当中啊，不是手脚不是同步的，走的时候就慢慢有点不是同步的。不是同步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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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同步的时候，这个胳膊往下拉了一下子，你知道吧？这个时候我看到那个天安门广场那个升旗手啊，走的时候，有个胳膊挂在这边呢，有个胳膊挂在这里啊，一个胳膊挂在这里啊，有个胳膊挂在这里，哎呦，我正把它绑上去，要一个。等一下啊，我要用个线，我要找根线把它绑起来。天安门广场的那个升旗手啊，天安门广场上的升旗手啊，走的时候，发现异常啊，原来。有一个胳膊挂在那边啊，哎，那个胳膊是什么呢？在31年前的那个用坦克啊压过去的，碾掉了一个学生的手啊，不是手啊，是胳膊，胳膊啊伸过来了呀，在外侧胳膊啊就勾着他了呀。所以刚才我发现他走路的时候，一开始挺，后来就是往这个扯一下，后来就扯一下他，你看那个脚步不一样了，因为一扯以后，他有个动作往后拉了。更大了，拉了更大以后，他那个脚步也抬得更高了。他一个连贯动作，本来是这样嘛，一个连贯动作。后来，那个身体的这个天安门广场过去的时候，胳膊往后拉呀，胳膊往后拉了，往后拉了一下，所以这个胳膊就抬得高了。啊，这个腿就抬得更高了呀。哎，这个一拉就腿抬得更高了啊！看一下，看到吧？他往后拉的时候用力一拉嘛，就往后拉的，就甩出去的那种拉的呀。拉了呀！哎，今天的那个，你如果电视里看的话，你今天看的话，电视里看的话，今天那个升旗手啊，那个腿，这个腿抬得高，他们自己没意识到，但后来也意识到了，这个腿抬得高，这个胳膊拉了往后，往后拉，往后拉，那往后拉呀！哎，原来是这31年前呐、我们所说的六四天安门事件呐，哎，就是在那个，在30年前呐、曾经呐、在这6月4号那天，从天安门广场把那个胳膊啊压断了，血流成河，所以肿的呀，血流成河，流在这里呀，血流成河，这个肿的，牙龈肿的呀，血流成河，血流成河，血流成河，那个学生胳膊没了，那时候还活着，但是呢。他一年当中机器了他的手，当时，但是胳膊已经不听使唤了，已经没了。但现在他临界又升起了这张没有的手啊，他一年当中认为是有啊，从阴间拉过来了，这拉住了曾经在那个地方的那些，曾经在那个地方就学生曾经在倒下的地方啊，他的胳膊就升起来了呀，胳膊升起来了呀，所以把那个升起手的，就。用力往拉扯的时候，就往后扯呀，扯的时候连贯的动作，这个腿就跳高了呀。所以啊，告诉大家，天安门广场的亡灵并没有安息，天安门广场上的亡灵没有安息。这个时候，我就看到天上的飞碟啊，啪一下子撒下了好多那个小飞碟啊，就那个叫电子飞碟啊，有的人还在怀疑这个事情，那是电子飞碟说，不要怀疑，不用怀疑。都是已经过去各位了啊，都已经过去各位了。他们正在按照他们的剧本在演，一直在往下走，一直在往下走。哎，然后那电子飞碟上发射了一个新的形状啊，
就发射给那个一个新的一个光束啊，我们眼睛不一定看得见，但您也看到发射给那些学生呢、啊，告诉他们呢、啊，这那爱心的心脏啊，就发射过去啊，发射过去啊，发射过去，你们的苦难我已经知道了啊，你们的苦难已经知道了，我们很快就很快就会替你们报仇的，很快就会替你们报仇的啊，好，再见，再见。告诉，只是告诉我，很快会替他们报仇的。好，再见，再见。